有氧挑战南澳北溪。上游游，不要问你会爬。一倍。良心卷，休息。这里掉到42卷，我想得到。休息。挑战这区大卷没骗到。拉到岸边跑离，应该有30多，不要问，我就是猜的。最后快到出海口落，这里的桥很美，鱼也美，就是没有50大卷出门。拉起来很大力，到岸边目测36，我那么厉害的眼睛。良心的。结束钓游落，每条溪都有它自然的宏大景观，正是因为如此，溪流钓一直是我最喜欢。生命就是如此，生生不息，一代接一代，快长大呗。